这是苍穹之剑，它被封印在距离出生点100万米远的苍穹花园之中。我组建一支小队前去寻找它，可我们却在途中遇到了猎人。我们有不少竞争对手，你身后就有。我勒个去，快跑啊！等等，前面那人好像是狒狒，他有苍穹之剑的地图，我们可以和他组队。我俩迅速越过岩浆池，猎人直接一头栽进岩浆里，我倒下一桶水将岩浆封死。见好就收，坏了，被封死了！不要因小失大，继续追。1小时后，我们看到苍穹花园，猎人不可能找到这里的，因为我们有着服务器唯一的地图。这个地方风景绝美，但我此时心中唯一牵挂的只有那把剑。看哪，兄弟们，苍穹之剑！我掏出精准采集稿，打算将它带走，却没想到神剑的四周已被屏障方块封死。我们3人齐用力，依旧破不开这些屏障。看着我雷击，我去，为什么他会在这？下一秒，我们便纷纷坠崖。我被蜘蛛网接住了，而他俩则没这么好运，吓我一跳。你在这里干嘛？我是来解答你心中的疑虑的。笑话，我能有什么疑虑？你的朋友想要得到神剑，因此便拉我们过来搅局。你这离间计的手法太低劣了，谁说不是呢？懒得跟猎人再扯下去，我直接跳进下方传送门里，凭借着肌肉记忆，我快速用出落地水。这里是哪里啊？我给它起名字叫反转末地，好名字。这里像是个崩坏的末地，不断有方块在分解消失。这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不知道。我们刚来1分钟，我试着去寻找出路。雷吉，你那里是不是还有黑曜石？对啊，我们可以做个下界传送门。杰西倒是提醒了我，可我却忘了做传送门至少得10个黑曜石才行。好在杰西那里还有2块，他将黑曜石丢给我，很好，做出传送门了。可我一点火便傻眼了，这里居然无法激活传送门。不要灰心，车到山前必有路。你说的对。这些紫宋果树为什么是红色的？看起来让人毛骨悚然，说不定吃起来很好吃。说罢，杰西打掉果树，随后开始吃不祥紫宋果。突然响起一声爆炸，杰西飞了起来。我的天哪！一群怪物孵化了。只见20只末影龙幼崽在盘旋飞舞。为了躲避他们的攻击，我赶紧跃出崖壁，利用粘液块去往对岸的末地岩上。我这里还有2个侦测器，1个粘液块，说不定我们可以造个飞行器。你们那里还有材料吗？我有3个粘液块，我有2个粘性活塞，很好。我和杰西将材料都丢给狒狒，建造飞行器的任务就交给他了，还差最后1块。我已经能闻到主世界的新鲜空气了。可狒狒放下方块后，飞行器直接飞了出去。就这样，我们的飞行计划胎死腹中。坏了，飞行器自己远走高飞了。狒狒，你是故意的吧？你今天看起来确实不太对劲。看着飞行器孤单的背影，我的心都要碎掉了。兄弟们别急，那里有洞建筑，什么时候出现的？里面说不定有变异怪物，还是小心为妙。在我赶路时，脚下猛地一空，还好我反应快，这才没坠下去。仅仅过去3秒，这个裂缝就已变成峡谷。无奈我们只得换一条路，然后从山崖上一跃而下，成功降落到反转末地城。还剩半颗星，赶紧补充下状态。眼前只有这一个入口，看样子是个人体大炮。虽然有风险，但是我们别无办法。3秒后，我们被大炮送到上面。没走2步，我便听到活塞的声音，一转头发现狒狒不见了，少了个队友。我和杰西都有点慌乱。别慌，我看到狒狒的名牌了。我也看到了，得先去找狒狒会合。我俩意见达成一致，当即动身前往狒狒那里。不知道是什么机关能把狒狒送到那么远的地方。我们爬上梯子来到反转城里，狒狒突然向我们跑来，喊我们快走，整个反转城都是陷阱。我勒个去！只见身后的建筑开始迅速爆炸，我利用落地水安全降落，杰西也跃进瀑布里躲过一劫。这个地方太诡异了，就连脚下的这些方块都有伤害，而且时不时就会来点小惊喜。等等，那是什么？你们看到了吗？就像是一条登天之路，说不定可以上去找到回家的路。走吧，出发吧！希望这里能让我们回到主世界。我是真的一刻都不想在这里多待。走着走着，我居然在上面看到一座房子，还有冰激凌一样的树。这个地方看起来像是人间仙境，里面住的不会是神仙吧？我们刚到门口，便有2人前来接待我们。欢迎你们来到古城花园。他们很有可能知道苍穹花园的事。我将猎人拿走苍穹之剑的消息告诉他们，白发长者却笑了起来。不可能的，因为苍穹之剑一直在这里。什么玩意？不可能吧？这老头已经神志不清了。我们走吧。我赶紧喊住杰西，可他却头也不回的就走了。这时我想起猎人说的话，我的小队里面有人在给猎人透露情报，他确实很可疑。既然我们来了，总不能空手而归，问些情报也是不错的。我询问老者可以带我去看看神剑吗？却不成想他答应的非常爽快。我们在反转末地建造了这座城，世代都在守护神剑。我去，还真被我们歪打正着了。可这位老者记性不太好，时常会向我们叨扰起过去。他启动拉登后响起击扣的声音，我却没发现哪里有机关。没想到下一秒他却带着我们向水下走去。看来他年轻的时候也是个红石大师。落地时我听到铮的一声，狒狒提醒我盔甲不见了。还真是这样，这是什么原理呢？顾不上什么盔甲，我在房间里开始观察起来。这是红石爱好者的执念。耐心点孩子，这里还有一个拉杆。狒狒发现瀑布后面出现一扇门，接着我们便走了进去。面前只有一条玻璃桥，而下面却是无尽虚空以及一些巨大的冰锥。这到底是个什么地方？
发明这座古城的人真是个天才，这才真的是人外有人，天外有天啊！上面的那把剑是假的，我们把它放在那里只是为了分散某些人的注意。真神剑就在你们面前。我去，这就是万年寒冰打造的箱子吗？果然真剑就在里面，把它拿走，把它拿走！你在说什么？我们只是来看看，这个地方绝对安全。如果我们拿走它，就会引起一场服务器战争。喂，这个地方除了我们没人知道吧？能找到这个地方只有0%的概率。爹，您真的确定吗？兄弟们，看样子我们没有白来。我的个妈呀！猎人大军正乘坐飞行器赶来，为什么猎人会找到这里？我懂了，肯定是杰西去告密了。看看杰西干的好事，神剑就在面前了。情急之下，我只得取出神剑，以免它落到猎人手里。整个村庄都被我们封锁了，你们将无处可逃。小家伙们，快走啊！老爷爷一定知道这里的密道，跟着他走肯定没毛病。可我没想到这俩人回到地面大摇大摆的逃跑了，除非猎人眼瞎，不然这俩人肯定要被抓。狒狒看向村庄里的窗户，并喊我来看，交出村庄里的财物，饶你不死。猎人又开始了老本行，不幸的是村长的儿子也被抓了。神剑在哪里？坏了，现在的情况非常不妙。村庄的大门有2位猎人在看守，硬闯是不可能的。此时一位猎人正朝喷泉走来，狒狒用出末影珍珠，随后提醒我可以利用神剑位移，并告知我使用方法。我按他说的来切换形态，接着传送到樱花树上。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最好先把那位猎人做掉。忽然狒狒喊住了我，他发现了村长的位置。你俩来我这，不知道他有什么妙计，先下来听听。我们得击败这些家伙。神剑应该在你那吧？是的，没错。你有什么好主意？在那座房子里，我藏着一些古老的盔甲，但是我忘记他们的具体位置了，因此我需要你们帮我掩护一下。得到盔甲便能和猎人正面对抗，这个计划听起来可行。不过我们得先等一个时机。3分钟后，终于等到那位猎人离开房间，我们仨迅速钻进房子里。村长去找盔甲，狒狒负责放风。这个木桶里怎么会没有呢？我记得就在这啊。此时一位猎人正朝着房间走来，看来不能指望村长了。我随便翻个箱子，取走隐身药水，然后喊他们站在一起。我洒下药水，然后缩在角落里。什么情况？哪里来的粒子效果？坏了，被发现了！我赶紧打开后门冲了出去，沿着村庄的边缘一边跑一边寻找狒狒。此时猎人朝我走来，这里也有粒子效果了。我突然显形了，怎么会这么倒霉？只得朝着玄冰古树上逃去，途中将剑切换为绿色形态。这个形态可以增强持剑者的身体素质，让我跳得更高，跑得更快。你是逃不掉的。这棵树的树冠都是冰块，我和猎人在这里展开周旋。见猎人追上我，果断施展落地水。我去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找到出口了，还看见狒狒和猎人在一起。什么情况？他被抓了吗？他是叛徒啊！快看你身后！我勒个去！猎人下来了，快跑啊！此时门口的2位猎人也包围过来，我们面临前后包夹。快用我给你的末影珍珠，放手一搏吧！我俩丢出末影珍珠，成功脱离包围圈。接着我就跟他朝反转落地走去。途中杰西向我仔细描述他的所见所闻，这让我怀疑狒狒是故意放走飞行器的。想起他见到神剑时的反常神情，看来狒狒才是那个卧底。下面那些黑石所在就是传送门，你们不会真的以为自己能逃得掉吧？这么快？我连忙转身跳下去，杰西也成功降落。传送门此时就在我们面前，猎人也已赶来，不能再犹豫了。可到了主世界才发现事情不简单，狒狒居然在这里，猎人也已从身后围了上来。狒狒，你交代的都完成了，我们的报酬呢？不好意思，你没命拿了。为了得到真正的神剑，我要让凋零骷髅斩杀你们所有人。我只相信自己，你没必要这么做。苍穹之剑就在雷吉那，去你的！他胡说，神剑明明在他那，对吧，杰西？没错，随你们如何狡辩都无用了。狒狒启动拉杆后，我们所有人都漂浮了起来。此时我才注意到头顶凶险万分，1000支箭矢悬浮在空中，堪堪避过后，一团团的岩浆出现在面前。凭借对身体的精准控制，我安全抵达最上层。一些猎人则没这么好运了，他们都成了神剑的陪葬物。顶上只剩下我们5人了，联合起来说不定有机会战胜狒狒。画面一闪，我们来到一座黑曜石监狱里。你们看到头顶的分配器了吧？他们每一排都会缓缓地释放岩浆。我的个妈呀！赶紧跳上这些黑曜石方块，两侧还会不断地发射 TNT 干扰我们。又有一块 TNT 被弹射出来了，一位猎人没能躲过，直接便当场陨落。杰西，快跑啊！身后已被岩浆彻底封死，这就意味着我俩没有试错空间，失误一次便满盘皆输。我要出发了，结果差点便被 TNT 炸了下去。忽然想起我手中的神剑，再次切换回紫焰形态，指哪便能传送到哪里。可惜我只会变换这把剑的2种形态。据说这把剑千人千面，在上古大能手里能够做到一剑开天，如今流传下来却已十不存一。眼前场景再次变换，让我们仨最后做个了断吧。你们都去中间的平台上，我和杰西同时从2边往中间赶，脚下便是万丈深渊。我知道神剑就在你们中的一人身上，我会慢慢折磨你们，直到有人愿意交出它。我和杰西都沉默不语。一道电光闪过，两旁的铁栅栏不见了。看着我惊慌的样子，狒狒笑了出来：“你们躲不掉的。”
直到我拿到苍穹之剑，我有预感中间不安全。果然，下一刻场上只剩4个空岛，没人愿意将它交出吗？杰西，我们该怎么办？又少了一块空岛，这要是掉下去，绝对尸骨无存。我们该怎么办啊？只剩2块了。我赶紧和杰西挤在一起。狒狒要是将我们都灭了，他也就拿不到神剑了。我可不想死，快把剑给他呀！一语惊醒梦中人，我们可以演一出戏。狒狒，看在曾经兄弟一场的份上，这把剑就给你了。货真价实的苍穹之剑，我把它放在这里了，你自己来拿吧。见狒狒开始搭桥后，我迅速拾起神剑，然后传说到狒狒面前。接着我转身将狒狒击落。对不起了，兄弟，为了服务器的和平，我只能大义灭亲。要怪便只能怪你选择了这条路。希望下个平行宇宙我们还能做兄弟。我带着刚做好的蛋糕回家找我兄弟，却发现猎人们在这里，而且他们还把我兄弟莱迪抓了起来。这我肯定不能袖手旁观。可刹那间，莱迪不见了。接着猎人们纷纷开始对我动起手脚，抓了我兄弟不够还要来找我是吧？必须得给他们尝尝苦头。我找到一位落单的猎人，凭借着对地形的理解以及飘逸的走位，我躲掉了他的5次攻击，并成功将他当场震斩。我捡起他的掉落物，发现有一个附魔指南针。我按照他的指针寻找到一座大型村庄，看这个建造规模，很有可能是猎人的大本营。果不其然，那座房子前就有2位猎人在看守。从他们的对话中，我得知莱迪已经被他们转移到新的监狱，而且新监狱就是那座房子。这时2位看守都去往左边的大房子里了。见他们都去往里面，我迅速站起来朝着监狱跑去，利用第3视角观察周围。劫狱计划多半要成了。可当我开门后便傻眼了，里面居然是一个大型深坑。我一转头发现猎人已经围了过来，他们将我击落至监狱。哈哈，就知道你要来，我们故意露个破绽，没想到你还真上钩了。猎人们纷纷下来对我动起手脚，无奈我只好缴械投降，给自己偷偷留2件工具。可猎人怎会不知我的把戏？他们扔出36块蛋糕在地上，并且要求我去将它们都捡起来。我一靠近便只剩2块蛋糕，只好说是猎人多丢了2块，跟我没关系。显然他们并不相信，还拿起斧子要将我斩杀。仅剩半颗心，我赶紧拉开距离，用妥协来稳住猎人。毕竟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我将附魔剑和附魔镐丢给他们，随后很自觉地扔掉背包里的蛋糕。我向猎人们打听莱迪的下落，哪知他们非但不愿告诉我，还举起3叉戟威胁我不要多管闲事。看样子我只要再多嘴一句，身上就会多3个窟窿。突然我听到有人小声喊我名字，原来是莱迪。看样子他是来救我的。他告诉我只能从下面通道离开，要是挖楼梯去地面上，很有可能碰到陷阱。随后他将下界合金镐丢给了我。由于他受到的监管比较严，因此只能指望我从外面帮他出去。他交代完这些后，便把小洞堵上了。我将铁门挖掉，透过墙壁看到莱迪那边有一位猎人。看来他所言非虚，守卫几乎全天24小时寸步不离。我没有盔甲和武器，显然无法去和猎人硬刚。来到通道的尽头，这里有2排长达30米的木梯，爬上梯子来到地面，面前好像是个大仓库。见有猎人要下来，我闪身躲在一旁的木桶后面，等他走了我再出来。找到2瓶隐身药水以及2套下界合金甲。听到脚步声，我躲在楼梯后面，一位猎人直接从我头顶越过，他转身时差点就发现我。此时的我已经汗流浃背，我还有好多事没能完成。猎人名牌正在靠近，我躲在一旁的墙角里，真是刺激啊！我的低血压都给我治好了。等到猎人都离开后，我顺着木梯回到地牢，那个守卫还在那里。一旁的房间里有个刷怪机，我想进入猎人的魔法室，可显然不是那么容易的，得想个法子。趁着2位猎人都去了魔法室，我赶紧将僵尸脚下的方块挖掉，把他们都放了出来。2位猎人现在自顾不暇，我的机会来了。挖掉石砖，躲在墙后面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这里应该是一条秘密通道。我挖掉黑色羊毛块，果然在这里发现了莱迪。我轻声呼唤他，示意他不可说话，接着跳下去，然后将盔甲和宝剑分给他，再将盔甲卸掉，撒下隐身药水。我的计划完成一半了，接下来就是等看守察觉。10秒后，猎人转身没发现莱迪，打开铁门又看了一眼，确认莱迪不在后，他开始去找其他猎人汇报情况。我和莱迪爬着梯子来到地面大仓库，这里的各个出口都被猎人堵死，看来他们已经猜到我们的越狱手法了。他们如盲人摸象般对着空气挥舞手中的利剑，并且开始逐步缩小包围圈。照这个情况发展下去，我俩必定要完蛋。这个时候只能把水搅浑，让局势更乱了。我往猎人身上撒下隐身药水，然后给自己穿上下界合金甲。猎人们顿时分不清敌我，毕竟大家都没有名牌，他们大多数攻击都落到了自己人身上。药水时效快过了，我赶紧溜出大仓库，这样一来猎人立马就锁定我是敌人。他们开始一边追一边射箭，被猎人追我还不难受，难过的是好兄弟莱迪又不见了。我现在一个人独木难支，1打1还有希望，可他们这么多人，我只有逃的份。你的好兄弟抛弃了你们。见猎人想用离间计，我赶紧用剑堵住他的嘴。可猎人毕竟人多，他们就算不拿武器，我都不一定打得过。面前有一个大峡谷，我越过木板桥回身等待猎人，然后将桥封死。就这样轻轻松松解决一位猎人。这次的击杀全靠猎人掉以轻心，现在他们有所防备。我在想，故技重施只怕难如登天。越过小溪，继续向树林里逃去。忽然我面前闪过莱迪的影子，等我转身才确定真的是他。他攻击过的猎人都已全身着火，
我差点大意死在小天手里，躲在树后先恢复一下状态，接着和小天秦王绕柱。3分钟后，场上仅剩2位猎人，小天和阿火。这2位确实不太好对付，我差点便被他们斩杀，只得让莱迪帮我对付些时候。没想到我刚走，小天就被击败，只剩下阿火还在负隅顽抗。他不断的吃下一颗颗金苹果，可在我2人的连环进攻下，他终究是支撑不了多久。